今仔开始，今仔是第17章吼，迄个大笔的故事内底，今仔是最精彩的一章吼。进前咱讲到撒母耳甲大笔抹油，迄阵仔无啥人知影，甲抹油要创啥，干那撒母耳甲上帝知，我看咧领导爸嘛毋知吼。上帝拣了伊10几岁时。伊到30岁才做王，即个中间10几冬，伊原在咧创啥？顾羊仔，跟老爸斗顾羊仔，饲羊仔。但是伊一直拢咧锻炼伊甲上帝的关系。圣经写讲，伊对受抹油了，上帝灵就进入伊内面，上帝就甲伊更较亲密。所以咱看顾羊仔无啥物，但是大笔伫顾羊仔是练足侪好的功夫。第一就是伊时常弹琴学了上帝。伫大自然的中间，你看阮人去爬山，阮着足爱伫山顶唱歌学了上帝。你会看到讲大自然遮尔水，这无可能是家己逼出来的，这一定是一个神家做出来。咱会伫遐。相反迄个大笔伫各样的中间，伊有影弹琴、吟诗学了上帝。以后咱若看伊的诗篇。诗篇150篇内底，大部分拢家己写。你看诗篇23篇，伊后尾是我的牧者，伊本身就是顾羊仔，所以伊真知影一个牧者，伊知影羊仔惊死，细只羊仔戆戆，袂晓家己去食草，袂晓家己去啉水，伊就足清楚，所以写落来一篇诗篇23篇，迄叫做诗篇内底的珍珠。所以这个拢总是大笔伫顾羊的中间操练出来。所以大笔以后真做一个一个诗人，一个音乐家，一个勇壮的战士，一个甲上帝真好的一个兄弟，上帝所欢喜。圣经写讲伊合神心意，合上帝的心意。比如讲，咱若一手囝，即摆头拢生较少，较早5、6、7、8个，倒迄落一两个较大心的，迄着合爸母的心意。所以咱今仔来看的，就是讲。虽然大笔受抹油了，伊犹原伫山顶咧顾羊。咱知影因老爸足老生8个后生，8个后生，大笔是第8个。头前有7个兄哥，7个兄哥大兄伊伫二兄阿比那达，三兄撒玛，这3个拢去做兵，是哪会做兵？就是因的国家甲别个国家相战。迄个国王就会调兵马，恁兜有几个壮丁，来派几个出来，因兄哥因去做兵。大笔是以色列百姓，迄当时以色列百姓甲因对敌的国家，就是非利士人。非利士人拢较粗勇，较残忍，较老相战，因拢有较侪武器。所以当因要来侵犯以色列人的时，以色列人拢活要惊死。其实若两军交战势当力敌，若是讲人差不多，安尼应该是较无问题即摆问题就是安那，当非利士人来到即个所在，以色列人伫即边，一人占一个山头，山甲山的中间是毋是山谷？较平，对毋对？两边兵马就排站遐，就感觉喊甲大细声，然后非利士人。就派出因的勇将，这个勇将叫做歌利亚，歌利亚呐，高强佮大汉，粗佮勇讲伊身躯穿的战甲，敢若迄束战甲就57公斤，比我较重伊手所举迄个枪，咱咧讲的标枪迄种，就是顶头尖，就用铁啊做的。迄记着要到7斤重啦，7公斤重啦。伊的汉草偌大汉？比如讲，咱地皮这若5尺，我差不多160几尺，5尺几，有人6尺，我看拢总嘛差不多6尺尔。但是遮讲，伊有够大汉的啦，可能7、8尺较大汉啦。所以即个对敌的英雄。这个叫做歌利亚的高强佮大汉，战甲穿落，迄个枪举咧，讲迄个阵牌就搁一个兵仔来退。伊安那，当伊败阵列阵以色列
军队的头前的时，伊就大细声甲嘛发哦，讲我就是啥物菲利斯人诶，讲较歹听讲，我是菲利斯人的英雄啦。啊，恁哦，恁遮的以色列兵吼，拢总是色罗王的奴才啦。哦，名甲足歹听的。啊吼，摆当枪无要出来相战，来，恁派一个出来通我抬，吼。啊，恁若太输，啊，恁所有的人都做阮的奴才，阮掠掠来反遐做奴才，吼。啊，若恁派出来迄个人甲我抬死，啊，阮的人就互恁掠掠去做奴才。哇！伊感觉喊甲大细声，啊，以色列百姓惊到要死，啊，以色列兵无半个人敢出去，以色列将军嘛惊到要死。哇！伊就感觉一直喊，大细声感觉喊，啊，是啊，无半个人出来，啊，你拢无路用啦。好，啊，就逐日感觉休，感觉喊，感觉哇！拄开始是骂人尔，啊，佫过来就哪骂哪错啊，哈！啊，恁的上帝咧，啊，恁的生命拢无咧保庇你，啊，阮的生命哦，迄大棍哦，吼，拢互阮有气力，阮拢拍赢，吼，恁拢包输的，恁好死啊！就这么骂，哦，连续骂偌久，你敢知？骂40日，哦，以色列兵无人敢出去，哎呦，即个讲你出去，迄个讲你出去，无半人敢出去，啊，出去包死的，啊，所以安那，就伫遐以色列人，遐兵拢安惊到要死咯。就讲惨啊！到是要安怎较好？哇！然伊就伫遐一日、2日、3日、5日安尼礼骂。啊，因为代表因三兄都拢去做兵嘛，啊，因老爸就想讲，啊，当头前战争毋知战了安那？啊，因住的所在是伫伯利恒，哦，代表的故乡是伯利恒。因老爸就讲啊，连讲吼叫一个去甲看安尼吼，就讲代表啊，我爱讲吼。明仔载你去头前战场遐吼，去看恁遐个因有平安无？啊，去看咱的色罗王带的军队啊，战术安怎样？啊，转来甲我讲一个，啊，免互老爸感觉看心看意。啊，我甲你讲，我叫厝邻遐个，叫恁遐所在因，甲你传一寡礼物，啊，你着赶去互国王，啊，赶去互遐个将军，啊，互逐个兵。哦，好，我明仔载天光，我着紧来去，哦，就好，安尼假会知啊。伊就赶紧困醒了，就安那交代下骹遐个人吼。啊，我会晓啊，你甲我赶去山坪食草哦。啊，我要趁阮老爸的命令吼，去看兄哥，啊，就去看管的。哦，因老爸就叫因兜的人家看安那10公斤的烘过的麦穗，吼，迄就是迄当时因的饭肠还是啥物，啊，搁1块足大块的饼吼。我会记我细汉食着迄个我们的大饼的有无？足大块吼。我安尼甲想啦吼，1块足大块的大饼，啊10公斤迄个烘好的麦穗，就是因咧地开着当食，从即摆想起来，可能是像米芳安尼吼，啊，再来就是10块乳酪，吼，咱讲乳酪就讲我牛油啦吼，米油做起来安尼，啊，迄10块是要送分官的，按老爸就交代代志讲，啊，你甲这个米吼款款的吼，啊，就去食牛啊，啊，就安那开始去食。啊，就一路行，因老爸就甲伊讲，我伫倒一个山到倒一个山中间，恁遐个人伫遐，我伊就行，啊，转伊去，就看着讲，哇，你军队安尼排阵伫遐，啊，迄边的山头，嘛足侪歹人安尼，哇，山骹就伫遐喊甲大细声，我入那种，这是啥物话？原来就是迄个高利亚大汉人，伫遐安那，逐日吼。就出来亮亮的，啊，还佫入去，啊，佫出来画画，啊，佫入去安尼。哇，啊，伊画来画去就是足歹听的话。啊，以色列人啊，你有够无路用啊！啊，我派一个出来甲我相战啊！啊，恁若这样，我就做恁的奴才啊！啊，恁若战输，就拢阮掠掠来做奴才啊！啊，哪无半个敢出来啊！啊，恁的上帝伫倒位啊？吼，啊，恁拢无路用啊！哦，啊，就一直甲因笑，甲因礼骂。哦，恁拢是扫罗王的迄个奴才啊！哦。都嘛一直骂，哇！啊，无半个兵仔敢出去，啊，但是就敢有足奇怪，啊，但是伊就牵去遮礼物的驴仔，就牵到赶紧的就牵去个军队的火头军遐，吼，啊，就甲伊讲啊，这阮老爸吼，要互咱军部的，啊，另外即个10块牛肉吼，准备有分官，啊，就交代好了，伊就走出去，像咱走去看老热安尼啦吼。
啊就走到安尼，嚯，人个兵仔一大堆排伫遐，伊就问讲，你咧饲啥啊？啊，你是前仔开伫遐咧骂啊？啊，逐个就甲伊讲，你毋知我骂几啊十日安尼，我要吵死哦！啊，无人敢出呢。啊，时仔开无人敢出。啊，你看，我高墙个大，那出去要累死。无半个人敢出去。啊，真正拢无出去烧钱哦，就是啊，你毋知影吼，迄扫罗王吼讲，啥物人啊，敢出去牵即个大汉人高利亚烧台吼，咱台名要互伊足侪奖金的，算袂了的钱，搁要甲因的查某囝嫁互伊做某，就变做国王的囝婿呢。搁要互因老爸的厝拢免交税金，有够好的。搁有奖金，搁有水某，搁毋免交税金，遮好的条件，开无半个人敢出去。是哪？啊，逐个就看着迄身，就活要惊死啊吼！就活要惊死啊！伊就一直问讲，啊，你到遐听几十日拢听到安尼袂哦？对啊，安尼还好诶哦，有时呢你搁较粗哦。做咩你上帝哦？你上帝是死的呐！我就一直练甲足歹听。啊，毋过无半个以色列人敢出去，即个是，即个代表听一个吼，竟然藐视阮的上帝，竟然好胆用遐尼歹听的话来侮辱阮的耶和华上帝。伊毋知影以色列上帝是大有权能的吗？伊就伫遐生气哦，就一直骂哦，讲安尼拢无人敢出去，是哪哈安尼？伊拄仔伫遐甲即个兵仔讲，甲迄个兵仔讲，拄仔咧讲的时吼，因兄佫走来，因迄个大兄讲，无啊是交囡仔，你来遮创啥？你毋免等你的样仔咧，你的样仔，你无去讲样仔，你走来遮看闹热。因兄佫就甲骂哦，我无做毋对哦，我才家己问一寡问题，讲你靠拢无人要出去学习，你莫莫遐歹。因兄佫就讲交囡仔，你走来遮创啥？你来遮咧看闹热呐？转，伊讲，我就感觉足奇怪啊！因拢咧骂上帝，恁哪拢无人，拢强强，无人敢去答，好惊死！伫遐因为伊四界问，伊讲，较拢无人敢出去坐，较拢无人敢出去坐，伊问来问去吼，一寡兵仔抓去甲国王讲，国王，遐有一个人吼，一直咧问讲，是哪较无人敢出去坐啦？敢若伊足想要出去坐的款。国王怎讲甲叫来？国王就讲甲叫来，就有人甲被带去吼。哎呦喂！少年仔，大汉囡仔尔吼，伊就家己讲讲，我要出去甲伊相争，我一定要甲即个侮辱上帝的大汉人给杀死。国王讲你敢知？哎呦喂！伊是大汉囡仔呢，伊是一个职业军人呢，伊受足侪训练，做几啊百场啊呢。伊粗阁勇，你是安尼幼秀17、18岁啊的囡仔尔。我王讲你是一个囡仔少年家，伊是职业军人呢。伊讲国王，我甲你讲，我毋惊伊，我靠上帝，因为我拢甲阮老爸顾羊，羊若伫草仔埔咧食草有时豺狼会出来，我就安那，我就甲豺狼赶走，掠推甲赶走，有时嘛有迄个狮出来就甲我的羊咬了，走，我就对着，头伊狮门甲掠去，甲斩咧，对甲伊甲迄只羊放过，佮我对死，等下佮红骨佮地佮地死。伊讲国王讲，惊死我，真诶假？真诶啦！我命太过狮王，我佮拍死熊哦。熊佮比狮较大只呢。伊讲我毋是，我靠我家己的气力，我是靠上帝。上帝交代我的工课，我着认真做。我着甲上帝讲，上帝你帮助我，我着甲狮拍死，甲熊拍死。豺狼迄种免讲啦，等互我辱到毋知人去啊！伊就讲我要
我靠上帝，我要我靠万军的耶和华，我要出去甲伊相争。我毋是靠我家己的力，我袂当容允伊伫遐咧侮辱我的上帝，逐日安尼咧骂。我讲想想就讲，真诶哦，那安尼吼，好啦，你要出去争会使啦，来，卫兵，你甲我的证件摕好枪。卫兵佫摕迄国王的证件来吼，啊一个枪就抓，我袂惊，你知影？所罗王是堪咱一般人加一个头，就是伊嘛足大汉，啊伊的证件，你知影证件拢铁啊做的吼。讲迄证件一个枪着吼，伊怎袂惊？啊，迄国王佫甲伊的宝剑摕互伊，讲哦啊，我要当时这是要咱相争。伊种王啊，我无爱，好藏起来。我无爱证件，我嘛无爱头盔，我嘛无爱宝剑，拢免。啊无你是要安怎去甲迄个大汉人搁伫遐相争咧？伊讲安尼哦，啊有简单，我今仔无倒来，我讲要救你咧。吼，啊，即个就是我咧顾羊仔的时吼，啊羊仔若无乖，我就甲搞过来。啊，豺狼若来，我就甲喊落，吼。啊，即个就是我的木杖，吼，我顾羊我咧用来管啊，啊，我出门嘛拢用即个啦，吼，就是啊，是咧。啊，然后吼，我甲你讲，我去溪仔边捡石头，其实我会使去高远捡哦，我去溪仔边捡5粒石头，哦，我去捡5粒细粒的石头，哦，就第6块啊，哦，我讲有一支管啊，5粒石头，你去含迄个大汉人伤济，是真了假？讲好啊，我来啊哈，再见。吼，就行出去咧。即个大兵吼，若要用咱即摆的话来讲，讲青面物件穿，吼。但是人伊毋是呢，伊的心内是足相信，迄个伫伊咧顾羊的时，会当帮助伊将将刑拍死。迄个上帝咧保庇伊，迄个上帝甲伊做伙会有气力，所以伊完全相信，伊出去相争，是因为伊。无爱听着对着咧骂、咧侮辱伊所办的上帝，所以伊就真好胆，就行出去，举伊的管啊，摕伊的石头，吼，然后伊行出去时哦，伊就两边离一点啊，吼，有一块啊，迄个大汉人就踮仔看哦，歹一个囡仔囝，无啊，你搁举伊去管啊，你是甲我当做狗呐？你要来拍狗呐？哦，就开始笑啊！哎哟，你以色列是死到无半个呐，派一个囡仔逼出来，伊就顾在因的哦，然后下尾就一直行到头前哦，行到伊的面前讲，你莫踮仔唱秋，我靠你粗勇，你搞，你今仔踮仔用迄个足歹的话来侮辱阮的上帝，我今仔就是要我靠耶和华上帝的名来甲你杀死。伊感觉笑啊，足大声，我给你做一就死啊！你讲啊大声，你就讲，我靠你的刀，我靠你的枪，但是我要我靠耶和华上帝的名，我今仔要甲你杀死，搁要互所有的百姓知影，上帝毋免用刀，毋免用枪，就当互你死。伊种笑甲根本变过哦，听你这个小囡仔感觉咧讲。哇！当伊笑甲哈哈叫的时，内面已经一步一步行往头前，然后对伊的落地啊，提出一个黑色，黑色就是亲像用锁啊编的吼。因顶个伊是咧，我本来要甲伊讲，拜托甲我买一个转来，会记得吼。我有看过，阮朋友翕相互我看，但伊用锁啊吼，绑一个亲像咧，只有2条足长的锁啊，石头啊吼，伊石头啊若甲放伫遮。就安那咻咻咻，害出去，迄就爱定定练习，害出去就足清楚啊，会弄着迄个目标吼。迄咱若无练习吼，无一定讲要弄门，所以弄咱去电视迄边看吼。人定定咧翕，所以上帝互伊通过安那，通过伊定定咧训练，
叠彩龙，叠啥物精生吼，啊，伊就迄个技术，然后就是伊完全我靠上帝，然后伊将迄粒细粒石头啊放落伊迄个血水，啊，然后伊就行，往头前时徛咧，开始要翕，翕出来的时候，迄个大汉人敢足奇怪，徛喺遐看，来啊，看你咧变啥物肉？伊就安尼，咻，上帝啊！你来安那，用我的手开始一个大汉人，啊，迄石头怎咻飞出去哦，然后怎啊？哭，正对伊的头壳叶啊，毋是贴着尔哦，迄个石头拢跌到，啊，迄个大汉人咯，嘣，怎倒落？哇！规个军队啊呐，全拢中了。因个将军死去啊，因个英雄死去啊，拍落啊，啊两边全吊伊，哦，但是因两个咧行活来时，逐个拢点吼，行到要死就知倒一边咧行，逐个拢点伊的时吼，哇！大兵就一直走来到伊的身边哦，伊迄个大汉人就拍伫遐，对不对？对伊的腰边，甲伊的宝剑揪起来，然后打断伊的脚趾片，甲伊的头剁落来。好啊，当伊剁落来，甲头捏起来的时候，哦，以色列兵偌欢喜啊！万岁！哦，阮赢！较紧哦，追哦，抬哦！以色列兵就啊，一直追过来，嘿，非利士人走到2箍骹，好，紧来走哦，啊，袂死哦！啊，以色列人啊呐，一直追，毋是干那伫战场追，因一直追到倒，追到城市，追到啥庄社，啊，遐个城市遐庄社，就是古早以色列人摕去互非利士人占去。啊，即届怎啊趁机会一直追，讨转来，一直讨转来。啊，所以以色列人是一直赢，啊，非利士人是一直死到安那，吼，一堆兵拢死了。哇，就伫遐哦，我靠上帝的名，代表安那赢过即个大汉人。哦，逐个拢看万岁，哦，逐个拢足欢喜的。哇，想袂到一个囡仔屁，吼，人看袂起的囡仔，少年啊，伊就靠着即个石头，其实伊雕过讲啊，足大声是啥物？我靠万军的耶和华，阮的上帝来杀你，就是要互以色列兵知影，恁惊死是因为恁无靠上帝，哦，所以咱的上帝有缘啊，会为着咱来战争。啊，所以就战赢，哇，战赢就甲，迄代表就甲迄个头吼，迄个大汉人哥遐个头捏咧，啊，就行转来分兵赢。啊，即个时吼，国王就听着我，哦，咧喊安那足欢喜的声，啊，就叫迄个将军吼阿米尔，甲伊问讲，啊，迄个少年是啥物囝？我嘛毋知咧，来查看卖啊。哇，迄个将军就较紧的去问讲。啊！带我出去杀死迄个大汉人，迄个是啥人啊？来啊，倒转来，你家己甲问。我代表倒啊捏迄个头转来时，吼，个国王敢无安那心内迄个规千斤的石头囥落来吼。啊无，你看40日都毋敢出战，啊，拢干那烦恼国家的迄个城市、庄社一个一直猛占领去。啊，即摆赢转来啊，伊就问伊讲：少年的，啊，你是啥物囝？哦，你是啥物囝？啊，伊就来讲，我是亚西的囝，阮老爸叫做亚西，啊，阮住伫平城。哦，所以代表的名声就因为太死哥利亚了安那，全笑起来。哇，佮过来就是安那，照讲了，太死哥利亚有啥物想？有足济钱，有水某，吼，国王的查某囝要嫁互伊，佮因兜的。老爸因兜的税金拢免花，佮过来，后一摆再上去。来，咱三个来祈祷。彼边阮感谢你，互阮伫听故事的是真快乐，但是求你帮助阮，互阮知影，伫阮人生的路，三不五时啊，就有高利亚出现。即个大汉人对阮来讲，有时是破病，有时是
甲人袂好势，有时工作袂顺，这拢是阮心内的大汉人。主要阮靠阮家己，阮可能无法度，但是阮今仔日，阮要学习台北，我靠上帝。我毋是靠刀靠枪，毋是靠人济少，我要靠你，求你帮助阮，互阮听你的话，正说你的听你就要教示阮，引带阮，帮助阮，多谢你的听，安尼祈祷，靠耶稣的名。阿门。多谢咱大家。